刚才看了一下啊，里面呢基本上都收拾妥当了，也非常的干净啊。然后这两天啊发了一些视频啊，有一些内容啊我觉得不太妥当，可能有些人的话呢就是接受不了，然后我就把它给下架掉了，照顾一些人的情绪嘛。还有呢就是有一些网友啊担心我们在里边会憋气什么的，其实里边并不会憋气啊，因为它里边呢有这个新风系统，它这个湿度啊温度还空气它都是自动调节的，所以说这个请放心啊。还有它这个下边的就那个软的地板棉，墙上的话呢是有这个隔音的，包括它那个门的话呢都是有那么厚啊，比咱们家里边正常的门的话呢厚度要厚很多的啊，所以说它是一个特制的啊，特制的闭关房。那这次就是我们进去做这个闭关的话呢，我自己本身啊我是过来体验的啊，有些人说是你那个坚持不了那么长时间，其实这个不是说坚持不坚持的问题，体验嘛，你能理解体验俩字就可以了啊，其他的就不要过于多的去纠结这个问题。因为一些老粉丝知道我啊，我一直在挑战的路上，一些老粉丝都知道我是一个癌症患者啊，肾癌转到肺上，然后现在还有一个3厘米的肿瘤。我现在的话呢说句实话，我是一个习惯挑战自己的人啊，也是尝试生命的一个人。好多一些新粉啊就是不太了解，好像是我是在做什么，其实这个都没关系，知道吧，我自己走我自己的路啊，你们怎么说是你们自己的事情，自媒体呢只是我一个丈量生命的一个工具，记录生命的一个工具。那我做的任何一件事情我都是在体验这个生命，就是已经面对过生死的人啊，好多一些事情的话呢不是你所能够理解的一些东西。所以说呢我来终南山啊，来这边住山也好，来这边享受这边的水啊空气也好，和这边一些修行人啊去打交道也好，那都是我体验生命的一种方式，包括闭黑关也是一样，也是体验生命的一种方式，仅此而已。所以说呢这次7天的时间我们进去之后，大家就7天以后见了，至于情况结果如何到时候见吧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咱们先到这里，咱们下次见。